现在我们还出席了由科尼全球公司举办的全球的 CEO 的峰会。那么这个圆桌会呢，实际上我们请到了新加坡新任的副总理啊，黄循财先生来给我们做了一个主题演讲。啊，我觉得黄副总理非常年轻，而且也是非常的国际化，英语非常的好，而且他讲的这个新加坡在全球化，在这个东西之间的这个作用分析得非常好。而且我们这次也是第一次近距离的看到黄循财副总理，我感觉呢，他是对新加坡的整个的情况非常的熟，同时对全球的大事也非常的熟，而且他也是这个哈佛肯尼迪学院的教友啊，我觉得他是新加坡未来非常有希望的新一代的领导人啊，会带领新加坡走向一个更光明的未来。